当地时间26日，香港大埔鸿福苑发生火灾。据香港消防处和警方最新数据，截至目前，火灾已致14人死亡，另有28人受伤。稍早前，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李家超表示，对今日在大埔鸿福苑发生的大火极度关注，已及时启动紧急事故监察及支援中心，并指示部门全力做好灭火救援救治工作。起火原因目前尚不明确，开始起火点为鸿福苑小区内鸿昌阁外墙维修棚架，监控显示工人将烟头按压在绿化带。火这么大的主要因素肯定有3个：外墙装修竹棚、大风干燥天气及烟囱效应致火势过猛。